注意看，这位就是被称为中国花滑女神的陈红一。2002年9月出生于北京的陈红一，6岁开始在世纪新滑冰俱乐部学习花样滑冰，在2016年9月全国花样滑冰大奖赛中获得女子单人滑亚军。2018年9月全国花样滑冰比赛中，陈红一更是获得了女子单人滑冠军。同年7月入选中国国家花样滑冰队，她修长的身材加上优美的姿势，总是让冰迷们看得赏心悦目，因此陈红一也被誉为冰上火苗。废话不多说，大家跟懒羊羊一起欣赏花滑女神陈红一的精彩表演。这楼林却长青，铿锵落地犹如碎冰，一片林一寸心，故事飘摇我不忍听，面手里心手心，悠扬不尽难君子心。看得出来，陈红一在中国花样滑冰单人滑这一领域已经算是佼佼者了。除了陈红一，你还知道哪一位中国的花滑运动员？欢迎评论区和懒羊羊一起讨赛。